没问题。看看粉球。我们这次 BTV 杯国际斯诺克杯锦标赛也是专门设立了，单杆最高分的一个奖励。嗯，如果有这种机会的话，相信马奎尔不会错过。对。你看，轻轻一点，继续叫粉球。啊，看看啊，有没有角度？如果角度已合适的经话，是超分了。刚好冲一下，冲一下死磕红球，高杆，轻轻的，不用发很大力啊，这个角度刚好，不用发很大力。嗯，今天这么。K 球的运气实在是不好，马奎尔自己也是长出对一对口对，气。看看。来尝试一下。再翻带。好好球球，啊！好球！刚刚说梁文博这个138的单杆，刚刚有点要放下心来，结果没想到马奎尔一杆翻带。我想梁文博这个悬起来的、放下来的心又悬起来了。这个138分的单杆，本届 BTV 国际斯诺克北京邀请赛。对单杆奖，如果你打出147，还是有5万元人民币的奖金。对，这个147的单杆满分和最高分是就是一个，啊，不管你占哪个都可以。现在为止，最高分是138分，分，梁文博保持的。K 中间那一颗，好球，92分，台边剩3颗红球，最高可以打到51分。这杆球看来有机会过140。嗯，我相信马奎尔对梁文博这138分一定是非常清楚啊。打一杆蓝球，蓝色5分球过渡一下。我想这个局面打到现在，应该说这个决赛的第9局，掀起了场上的一个高潮。对。不管是现场的观众还对，是电视机前的对，观众，应该也是现在非常的欣喜，也是期待着马奎尔能够打出高分。再看啊，哎呦，稍稍的好厚了一悬点呢，啊！我都稍微紧张了一下啊，99。如果这样看起来的话，在我们本届北京邀请赛当中，也就只有在昨天没有出现过单杆过百，对，在半决赛的比赛当中。还是好因为球，亨德利，亨德利最后那一杆对，彩球，那个粉色六分球实在是让我们扼腕痛惜啊！105，最后一颗红球。叫到黑球，青苔，有140分。青苔可以打到140分，刚好破。啊，他要打粉球的话，赢梁波一一分。分，是经过精心计算的吗？刚才他瞄粉球的时候稍微笑了一下，我看了一眼。他可能觉得打进粉色球之后，哎，较黄色2分球的这个角度更对，加舒服一些。他一定是算分了，他一定是算分了，一定是一定是算分了。他对梁博的138非常清楚。希望我们在赛后有机会问到马奎对的时对候，对，问一下为什么当时选择了击打粉色的6分球。这个梁文博坐在里面，你很气愤，一分直差，把单杆保留在决赛的下半场啊，打到这会儿了，单杆被破。如果要是最终马奎尔获得本次比赛的冠军的话，对，那真的是双丰收。对对在对，这一场决赛当中，既拿到了最终比赛的胜利，又打破了对手梁文博保持对，的本次赛事的单杆最高分。这个确实是太棒了。126，
乐了啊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说的他一定很清楚138这个单杆。黑球，啊、哦，他自己感觉这个球实在回位不是很好。从这个动作，我还敢判定了马克尔一定知道138这事儿，他肯定是知肯道定这知个道。单杆最高分的。看看啊，这杆准度，看黑球，啊、哦，太遗憾了。太遗憾了，梁文博在场边也是站立起来鼓掌啊。就最后马奎尔是也自己非常的懊恼，梁文博站起身来啊，是要对马奎尔表示感谢吗？两个人都起身离开场地啊，也是舒缓一下自己的心情啊。最终，以单杆这个132分啊，赢下了这场比赛，总比分改写为5-4，马奎尔暂时领先。